看小丽的碗柜收拾得多干净整洁的呀，把吃的东西放在柜子里，关好就要去前面农场忙活事情。刚在街上卖鸡回来的时候，买了一点网子来把农场破损的围栏修补一下。这个绿色的小孔网是为了防止小鸡从孔洞里跑出去了而买的。围上了网子，准备把前几天买的小鸡放出来，自由活动、透气、晒太阳。这批小鸡足足的有好几十只之多，小丽可得要小心细致地照顾着它们的健康。晒太阳，呼吸新鲜空气，能杀菌补钙，提高抵抗力。这边放的是小鸡，隔壁住的就是母猪了。养得久了，母猪也越来越温顺、乖巧、通人性，行动缓慢，吃了睡，睡了吃，养的也很省心。看它这掉到了地上的大肚子，应该快要生了。小丽家的农场现在是添丁进口，越来越成熟，发展的好了。鸡是鸡窝，猪是猪窝，都做的井井有条，空间场地充足。如果要是粮食食物够吃的话，再建2座农场，小丽也能忙得过来。可奈何食物紧缺，目前只能最大程度上养这么多，不能再多养了。等后面看看能不能在山上哪个适合的位置开发出一点水田出来种稻子。养这些东西光靠买粮食成本也很高，想要降低成本养殖，还得是要自己种植农作物的。不过聪明的小丽并不是给鸡鸭家禽们吃纯粹的粮食，主要还是依靠她栽种的那些芭蕉树、香蕉树干来喂食，粮食只是掺和在里面的一小部分。用这样的方法来控制成本，最小化养殖。搞好了农场，放出了小鸡，小丽到山上去割一些草料、树叶给羊吃。出来割草，小丽也不戴一个手套，就这样徒手的抓帮忙叶子，难道也不怕锋利的帮忙割到手了吗？锯齿状的帮忙叶割到皮肤，那是钻心的疼痛吗？还记得小时候手被帮忙割到，痛得哭，眼泪直掉。而小丽就这样徒手拿住就剁，难道是他们那里的帮忙不割手的吗？不对呀，我看这帮忙跟我们这里长得是一模一样的，没道理不割手的呀。那就只有一种可能，是小丽长期干活锻炼出来了一定的避免技巧，不会割到手。真是一个钢铁狠人的女汉子，这么刚强坚硬，也难怪不需要男人的。在小丽这里，她自己就是个男人，在和另外一个男人相处起来，不像是男女朋友，更像是哥们搭档。所以跟小哥2个人这么长时间了，关系依然没有进一步发展，始终还是停留在家人和朋友的关系上。不过小哥对自己的帮助，对自己的好，小丽心里也是知道有数的。喂完羊草就要去抱上小宝，抓上鸭子，带上钱去小哥家里看望他，感谢他，把他给自己买来这么多的盆栽、绿植钱给他。自己不能这么心安理得地接受他的那么多，既然拒绝不了他买来的东西，那就送钱给他吧，希望他能够接受。